不然我真的要找你妈妈，问她怎么教你的，让你到处乱跑。嗯。不许你告诉我妈妈。Chris 你怎么在这儿？他是叶婷姐姐家的孩子。陆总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你了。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回去了。没事。 他，还挺可爱的。可爱，但缺爱。他从小就被父亲抛弃，从来没有感受过父爱。你说，如果他父亲知道他现在这么可爱，会不会后悔当初抛弃他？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哎，怎么了？我又哪里惹他了？ Chris，小姨陪你一起玩玩具，好不好啊？不用了，我等妈妈。妈妈，你回来了，你跟我一起玩吧，这个好难呀。 妈妈等一下再陪你玩，Chris。妈妈想跟你道个歉。不用说对不起，小姨跟我说了，你这样是为了我好。Chris，妈妈暂时还不能把你的消息告诉爸爸，你会不会怪妈妈？我不要爸爸了。 我只要北北开心，我不怪妈妈。儿子，你怎么可以这么乖啊？妈妈有你这样的儿子，真幸福。能做宝北的孩子，我也很幸福。 对不起，这女人真的越来越无法无天了。 这么晚才回来，去哪儿了？你怎么还没睡啊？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。等我一下。 红糖水，快点喝呀！我可能不太需要喝这个，我累了，我要休息了。哎，你这个女人，知不知道我在关心你啊？还有，我不喜欢被人无视，你知道吗？好。 我知道了，我没有无视你，只是我真的累了。